只要10分钟就能拿到2万块，你们愿意吗？在电影《发财日记》里有这样一个情节：你们谁要能把这活干好，这个钱就拿走了。厚厚一沓的现金诱惑极其的大，可农民工们却没一人敢应，他们宁愿一天500被太阳晒到脱皮，也不敢奢望那些钱。你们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众所周知，工地上的打桩工作都是靠圆形钻头一点点打下去的。由于钻头是金刚石，很难固定在最顶上，那么有时候钻头就会掉落，不仅会影响工程进度，而且损失惨重。这就产生出了一个职业——工程潜水员，俗称水鬼。由于钻坑内全是泥浆，加上压强极其大，下潜后伸手不见五指，只能用手去摸钻头。如果体力不支或者发生意外，是根本没办法施救的。电影中的小宝下潜后，由于工人踩到氧气管，导致小宝还没下潜到一半就上来了。哎，抢氧气管了！你别出去！为此，在这个行业内有个不成文的规定，拿着氧气管的不是父子就是夫妻。其实拿到钻头也不证明钱已经到手，上浮的时候更要小心，压强的变化不能太快，否则也是有命赚没命花。毕竟家中要无千金啊，谁愿拿命赌明天？